宫宴中，皇上又催裴卓英成婚，他端着酒壶，遥遥望了一眼高台上的皇后，才拱手回道：“臣早已有意中人，正想跟皇上提。”皇上抚掌大笑，皇后脚下却碎了一地的茶杯渣。众人皆暗中观察，我却慌乱用锦帕遮住脸，起身向外走。就在这时，他突然回头对着我笑：“意中人脸皮薄，正想逃呢，圣上还要替臣留一留他。”我脚步一顿，全场皆静了声。那是哪家的千金？皇上身边的大太监赶忙凑近说：“那是沈老将家的遗孤沈姑娘。”紧接着，一向温婉的皇后突然出声，冲我招了招手：“沈豆苗，你走上前来，让皇上仔细看看裴小将军的意中人长什么模样。”不知为何，他咬字很重，我自然来不及往外躲，只能去上前行礼。皇上仔细端详，视线在我跟裴卓英之间来回扫视，笑了：“真是郎才女貌，天造地设的一双。”不是的，前世我也这般相信。我也以为裴卓英当众求婚是真的钟情我，他当时语气诚恳，聘礼丰厚，没人会不动心。我也如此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跟皇后青梅竹马，却被少年天子横刀夺爱。两人说好的誓死不从，可裴卓英不过去边境走了一遭，回来之时，意中人便已登上后位，成了遥不可及的那白月光。他娶我，纯粹为堵皇上的嘴，安圣上的心，顺便告诉已经高高在上的青梅，他绝不会不计前嫌，去为他守一世清白。是赌气，也是为了惹他心痛。毕竟我背着天煞孤星的名头在，他免不了要担忧他的。一箭双雕，我低着头，险些落泪。我竟回到了15这一年。既然已明白皇上口中天造地设的下场是黄泉路，我必定也绝对不愿再走那错路。今天就做个主，给你们俩人。话还没完，我立马出声打断，把身子趴得更低。民女不嫁。皇上发火前，我仰头不卑不亢，挺有了几分将门的气场。我家父家母都战死沙场，我沈家不能就这般绝后。启奏圣上，民女想要招婿入府。台下哗然一片。前世我也以为觅得了良缘，那时抚养过我的长辈接连离世，扫把星的恶名被传开，我像皮球一样被人踢来甩去。他像天神般在我最痛不欲生之际救我出火海，引我进门，奉我为妻。我体质虚弱，始终不曾怀胎，但他从不催我，10多年未曾纳妾。我忍不住掉泪，听见他这么安慰，又笑出声：“别害怕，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妻，谁也不敢刁难你。”他确实做，从刚开始的相敬如宾，到后来的浓情蜜意，为洗清我天煞孤星的恶名声，七进七出，砍回了敌军主帅的头，凯旋而归。皇上问他想要什么赏赐，他只笑着恳求替我夫人求个诰命。当时皇后脸色发青，我只当她是孕期难受，未曾料想是因我不是。那日裴卓英替我求得诰命之后，我与他咬耳说皇上最近捷报连连，满面春风，连赏给裴府的东西都名贵了几分。他好奇地歪着头帮我剥虾。夫人这话怎么讲？皇后娘娘怀孕已3个多月，太医说像是个皇子呢。裴卓英听完却沉下脸，手上用力，虾仁捏成了泥。他含着脸，抬手摸出手帕，却怎么也擦不干净。我微愣，不明白是哪句话给说错了，惹得他这般失态。后来他突然开始拉我习武，我体质差，马步站不稳，他便拖着我站，步子太小跑不动，他就拽我跑，我真的扛不住，流泪拽他袖子，求他别再折腾我。可他只是抚摸着我的脸庞，温柔哄劝。豆苗不想要宝宝吗？我低着头试探问他：卓林想生吗？他用力点头。夫君很想。补品如流水般端进我房里，他也不再同我分房。从前1月几次的相处变成了每日相伴，我眼圈发黑，真的难以承受，却被哄着一次又一次。3个月过去，我的癸水总算推迟。裴卓英开心坏了，赶紧请了好几个太医来诊脉，月信却突然降临，染脏了他最心爱的白玉床。我内心惶恐，赶紧拉着他道歉，却被他一把抱上了那匹千里骏马。马背上，我吓得死抱住他的腰，他却沉默不语，死命加紧马肚。千里马越奔越快，我带着哭腔哀求：“枕流，求求你，我很怕。”他死死捂住我的嘴。马跑更急，不知熬了多久才停了马。我脸色惨白，双手发抖，腹部绞痛，却被他一路拖拽着停在柏树林里。那边有个小小的黄土包，他抬手扯开我的衣带，将我按在木头墓碑上，眼神凶狠。我惊恐的瞪眼，却根本挣不脱。见我拼命挣扎，裴卓英又拿我的腰带把我绑死，痛不欲生。我连喘气的力气都耗尽了，却在低头那刻瞅见了墓碑上并列的名字：沈陇庚、白玉娘，是我父母。我丝毫动弹不得。裴卓英掐我的手腕，持续用力，语气越发冰冷：“看清就行。豆苗，你为什么这般废物呢？”他越发暴怒，越发愤怒。你分明是老战神的闺女，却不懂武学，没有半分他的英姿，这是为什么？我从来都没有输给他，可偏偏是他先让他怀上龙种。沈豆苗，是你害我输给他了。头顶黑色阴云越发阴冷，伴随大团大团的狂风暴雪砸在我的身上，砸进我的瞳孔里，极寒极烫，鲜血染红了他们2人的名字。我顿时不想再问他了。此后3载，我被锁在裴府后院中，日日受罚。他总能找到借口，说战神闺女怎能不懂气势。寒冬的暴雪天，我被他绑在马背上，一次次穿过空旷校场，冰融在眼眶里，刺痛难忍。
裴卓英提着马鞭立在高台，冷眼看着。他16岁就能替父带兵，英姿飒爽，宛如神，连老皇帝都对他赞赏有加。沈豆苗，你假如能有他一半的本事，不至于被比下去，如榆木一般无神。但豆苗只是豆苗，是不能活在风雪里的。我不会骑马，也拿不稳长枪。后来皇后难产，熬3天3夜才生下皇子，却伤了根本，很难再有身孕了。消息传来的那天，京城下了极大的暴雨，裴卓英砸碎了我们住的院落，喝得大醉，摇摇晃晃撞进我的内室。他死掐我脖颈，将我死按在石砖上，眼里全是猩红。他居然真的给他生下儿子！沈豆苗，你为什么到现在未有孕？他撕扯着我的衣衫，我仿佛一块没生气的死肉，任由他发泄怒火，眼泪早已流干了。我捏起地上的破瓷片，猛地扎进他的肩胛，鲜血直流，但他却仿佛察觉不到疼，反而笑得更加疯狂，力道更狠。恨吗？恨我就对了，你这一生都注定要被锁死在这儿，替他赎罪。年复一年的折磨和猛药，彻底弄垮了我糟糕的身体。在一个大雪封山的深夜，我终没能挺过去。我瘫在冷冰冰的床，听着窗外的暴风雪，成口地沤着污血。咽气前，裴卓英并未来看望我。丫鬟讲，皇后病危，将军在宫门外守了一宿。我耗尽残存的力气，闭上了双眼。神志涣散的那一瞬，我并未掉眼泪，我只有恨我沈氏一门忠烈，竟落得这般下场。我纯粹恨那天我的力气太小，没能当场取了他的命。倘若有来世，我绝不想再见他一眼。赘婿总被瞧不起，谁家好男儿愿意当双门女婿？沈姑娘，你可曾考虑仔细了？我跪在青砖，后背被冷汗打湿，可我绝不退。民女不敢欺君，沈家满门忠烈，却只剩下民女一人。若不招婿入府，沈家的香火便真的断绝。还望皇上看在民女双亲的薄面，成全民女。皇上细细瞧着我，终究是重重叹气。看到你，朕倒是想起了老将军的昔日身影。当年沈伯夫妇和伯母出征，朕也是在场的。先帝与你父母亦是极好的至交。他终究没再说啥。招婿一事，关乎沈氏香火，朕不愿叫战死的忠臣寒心，朕准了。不过你身板太弱，若真招婿，也得擦亮双眼。往后你帮这孩子多留心留心，别委屈了忠臣遗孤。臣妾遵旨。我如释重负，连连磕头。殿内歌舞重起，可我却莫名觉得有道，目光阴恻恻地缠在我后背，压得我几乎喘不动气。我再坐不住，悄悄退出来，只想换换气。御花园内夜风拂面吹来，散尽了我身上的玉气。还没走到假山处，突然听见有人喊我的名字。这般土气的名字，遗孤之都是好听的。谁不知他克死杀神双亲，还好意思在京城中乱晃？呸！什么招赘，真是不知好歹。就是，裴小将军是何等人物，能看上他是他8辈子修来的福分，当众去拒婚，真是个天煞扫把星。活该沈家绝后。换做上时，我定会面红耳赤，冲出去和他们争辩。可如今，我只是紧了紧肩上的披风，暗暗松了口气。不知死活，天煞孤星，总比前世在裴府后院含恨惨死要紧。我转过身，正准备离开，却冷不丁撞进一个有些结实的胸膛，熟悉的皂角香混着酒气扑面而来。我吓了一跳，猛地后退，手下意识摸向发间尖锐的簪子，月光落下来，霜似的洒在裴卓英清俊的脸上。他死死盯着我，连眼睛都不眨。我只当是少年将军被我拒婚，颜面上挂不住，刚想推开他离开，就听见他极其欣喜的小心翼翼的出声唤我。豆苗，我心头一震，寒意浸透骨髓，那是失而复得的狂喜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紧紧掐住自己掌心，心跳如擂鼓。竟然也重生了。可看着他这副深情痛苦的模样，我只觉得胃中翻江倒海，前世的折磨历历在目，今生又这般假装深情。从前烂的还不够吗？不要这样追着来恶心我！恨意逼着自己稳住，再抬头，一脸的迷茫惶恐，用力去推他的手。裴将军，您喝醉了，都已经开始胡言乱语了。民女从未与您私定终身，何来拒婚一说？将军自重。裴卓英彻底失了分寸，眼泪顺着脸颊砸下来。知道你恨我，
可我们已经做了数十年夫妻，你怎能说忘就忘？正当他扯着我的手腕，想要将我带走时，假山后忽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。皇上身边的大太监高声呼唤着：“沈姑娘，沈姑娘，您在哪儿呢？”太监小跑着绕过假山，一见我们这副拉扯的模样，也是一愣，随即看向我道贺：“哎呦，沈姑娘可让老奴好找，大喜呀！礼部侍郎家的三公子，还有忠永侯府的小爵爷，方才听闻您要招赘，都去皇上跟前自荐了，说是愿意入赘沈府，改姓沈。皇上高兴得紧，喊您快过去相看呐。”我闻言眼睛一亮，可下一刻裴卓英的身子骤然一僵，攥着我的手如铁钳一般，死死收紧。豆苗，裴卓英顿了顿，怔怔望向我，说我也愿意入赘。我随口应了一句，连忙对大太监招招手：“还得劳烦公公来扶我一把，这右手腕像被野狗咬了一口似的，说不定得找太医来瞧呢。”大太监闻言一愣，连忙陪笑着挡在了我和裴卓英之间。拂尘落下，他扶住我被攥紧的右手，一点一点将我拉了出来。裴卓英似是失了神，我却没再看他。走出御花园，才从袖口中摸出一小袋金瓜子，塞进大太监手里。大太监掂量了两下，很快收好，笑得更殷勤了些。奴才好久没见圣上这么动情了。提起姑娘的双亲，皇上像个孩子一样。姑娘您不知道，当年您母亲还曾在校场指点过圣上的马术与弓箭，就教了几招，皇上就在先帝举办的皇子大比武中拔得了头筹。我适时垂眸，抬手蹭过眼下。皇上福泽深厚。大太监也是人精，想到我从未见过双亲，他只叹了口气：“姑娘孝心，圣上会成全的。”重回宴会厅，两位公子已经跪在大殿中央。见我回来，皇上连忙招手：“沈姑娘，婚姻大事自有朕替你做主，不必过于羞瞒。你快来瞧瞧，这两个更中意哪一位啊？”我抬眼看去，礼部侍郎家的三公子生得极其清俊，忠永侯府的小侯爷粗犷些，却也算结实。见我进门，两人的目光齐齐落在我身上。高台上，皇后的指甲几乎掐进肉里。我知道她在想什么，只要我定下了赘婿，裴卓英便彻底与沈家没了干涉，她也能放宽心。我上前一步，重重跪下：“求陛下、娘娘恕罪，事关沈府香火传承，民女不敢敷衍，想再仔细思考定夺一番。”重重磕头，额头抵在青砖地。求二位贵人容民女好好考虑，过后思忖好，还需过来麻烦皇上与娘娘为民女赐婚。皇上失笑：“朕倒是忘了你们小女儿家的心思，也罢，你慢慢想便是。”皇后闻言也松了手上的茶盏，刚要开口帮腔，殿门外却突然传来一阵沉重的脚步声。裴卓英大步跨进大殿，一身玄色衣衫猎猎作响，似是还带来了夜露的湿润气息。他目不斜视，直直走到我身侧，撩袍跪下：“微臣裴昭灵叩见圣上。”皇上愣了一下，失笑道：“阿慈，你不是说沈家丫头是你的心上人吗？如今人家要招赘，你又来凑什么热闹？”裴卓英偏过头看向我，目光沉沉，秋雨似的缠了上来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拱手行礼，字字铿锵：“启奏陛下，微臣也愿意改作沈姓。”一声暴喝陡然在殿内炸开，已是老国公的裴父，一脸铁青，猛拍而起，他面前的酒盏翻了一地，酒水横流，他却来不及管，颤着手指指向裴卓英，破口大骂：“畜生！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我裴家3代单传，你竟然要入赘！老夫今日非得打死你这个不孝子不可！”殿内大臣纷纷低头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谁能想到大梁最年轻的少将军，竟然在宫宴上闹得这般荒唐？人事喧嚣时，我抬眸望向高台，皇后更是面色惨白，她似已忘了规矩，眼中满是不可置信与心痛。她为了跟他赌气，竟然连裴家的香火和自己的前途都不要了。见状，皇上也沉下了脸，帝王威压沉沉。国公教养儿子教养的这般好。裴父吓得脸色一白，连滚带爬地冲到大殿中央，扑通一声跪倒在地。他一边狠狠扇了裴卓英一个耳光，一边拉着裴卓英磕头告罪：“陛下息怒，犬子今日定是在宫宴上尽了兴，多喝了黄汤，才在御前口出狂言，失了风正，还请陛下恕罪。
老臣这就带着畜生回去家法伺候，求陛下宽恕。那一耳光击中，裴卓英的脸被打偏，嘴角也紧跟着渗出血气。可他没有反抗，那一双眼依旧死死落在我身上，活像一只受了重伤却绝不松口的饿狼。皇上冷哼一声，摆了摆手，带下去好生教养就是，免得扫了众爱卿的兴致。谢陛下隆恩。裴父如蒙大赦，一把死死拽住裴卓英的后颈，连拖带拽，裴卓英踉跄着被拖走。跨出大殿的最后一刻，还在拼命回头，冲我张了张嘴。豆苗，等我！我收回目光，咽进一口腥甜。疼你。宫宴散后，我连夜回了沈府。这处宅子已经荒废了许久，到处都是蛛网与灰尘，我没有心思打扫。既然求了昭坠的恩典，我便不能在京城坐以待毙。裴卓英已经重生，以他的性子，裴家的家法根本困不住他多久。我必须要离他远一点，至少在手无寸铁的现在，我不想与他硬碰硬。回府后的第2日，我便雇了马车，准备将父母的衣冠冢迁回老家。爹娘战死沙场，尸骨无存。当年抚养我的几位贵人，只在京郊替他们立了衣冠冢。如今我要带他们回家，良辰吉日很快定好。开棺那天，天色阴沉的厉害，几个粗壮的轿夫挥舞着锄头，将泥土一层层掘开。木质的棺椁露出来的那一刻，我跪在地上，烧了厚厚一叠纸钱。娘，豆苗带你们回家。棺盖被撬开的刹那，没有金银财宝，只有2件破旧的战甲。我眼前闪过前世木质的碑文，几乎控制不住的落泪。伸手，就在我伸手去抚摸母亲的战袍时，指尖却突然触到了一块坚硬的东西。在战甲夹缝里，藏得极深处，有一个油布包。我心头一跳，挥退了旁人，颤着手将油布包拆开，里面没有金银财宝，只有一张发黄的、脆得不成样子的纸条。我以为会是双亲留给我的亲笔信，却没成想，上面只有4个孤零零的名字：林无策、孙正茂、赵武。这3个人正是轮流抚养过我，后来又相继因意外去世的贵人。而第4个名字是裴国公裴平川，也就是裴卓英的亲生父亲。我正愣在原地，寒风一吹，纸条沙沙作响，大脑飞速运转，却像是绕着的毛线头，越捋越乱。太阳穴突突的跳，疼得我几乎站不住。这4个人在朝中分属不同派系，明面上更是毫无交集。甚至在我爹娘战死沙场后，前3位还曾抱着我痛哭流涕，直呼2人死得冤枉。可为什么我娘的战甲里会藏着这样一张写着他们名字的字条？除非当年我爹娘根本不是死于鞑虏之手，而是死于这4人的联手构陷。前世那3人相继暴毙，当真是因为短命，还是因为有人在杀人灭口？我心跳愈发快了。那若是有人替我双亲复仇，又为何没有朝着裴家下手？难不成是因为前世我嫁入了裴家吗？想到这里，我死死盯着裴平川3个字，几乎咬碎了一口银牙。我看着爹娘的空棺，只觉得京城的北风吹得愈发烈。沈姑娘，一道清朗的声音骤然响起，我猛地收回纸条，转身回头，眼里的冷意还没散去，却见来人一身洗得发白的青色如山，身姿笔挺，如松如竹。这人我认识，是新岁刚刚放榜的新科状元，姓冯，名唤春生，出身寒门，却因一篇农论惊艳四座。前世裴卓英几次试图结交，都未曾成功拜访，此刻却不合时宜的出现在了给我爹娘迁坟的队伍中。他身边连个小厮都没带，衣角上隐约可见一点泥土。见我防备，他极有分寸地停在3步之外，微微躬身拱手，行了个读书人的礼。学生已向吏部告假，求姑娘容学生同行，送沈将军与白将军最后一程。我冷着脸，暗暗握紧了藏在袖中防身的匕首。沈家与状元郎向来无甚往来，我父母去世时，你还未曾入京。迁坟乃是沈家私事，不劳大人费心。冯春生没有动，也没有离开，他只是叹了口气，从怀中摸出一个物件，双手递了过来。拨云见雾，日光倏然从云层中钻了出来，照亮了他掌心的东西。那是一块双鱼玉佩，成色极杂，做工也有些粗糙。可看到它时，我的瞳孔不受控制的微微放大。当年我父母是战死，给我留下的遗物极少，双鱼玉佩算一个。我颤抖着手摸向自己颈肩，衣服内正贴身挂着一枚一模一样的双鱼玉佩，是母亲临终前留给我的。我忍不住声音发狠逼问：究竟是谁？冯春生抬起头，轻轻笑了笑，两颊现出一对极浅的酒窝。沈姑娘大体不记得。他双手将玉佩收回后，又珍宝似的挂回颈间。当年老将军在边关救下因天下大旱而流离失所的灾民，其中有个快要饿死的小乞丐，是白将军分了他半块干粮养在身边。冯春生眼眶湿润，却背过身擦拭干净，才转回来说话。白将军送我去私塾念书，还做主赐了我一个名字。他指了指那块玉佩，
白将军说，沈家有豆苗，边关有春生，一地高粱一地谷，总能活下去的。我紧绷的脊背终于松了一点，可看着爹娘的空关，心脏还是一阵钝痛。坐上马车车远，我只觉得眼前空空，下意识攥紧衣角，低声开口：我太过不孝，已经祭不添爹娘的脸了。冯春生坐在另一侧，见我落寞，他抬手把翻滚的纸钱压上石头，声音温和如润玉。那时姑娘太小，记不清是常事，是我福气好些，得2位将军教诲，还多记了几年。若是姑娘想听，我讲给姑娘听可好？一路上马蹄哒哒，冯春生絮絮叨叨讲起了许多关于我父母的旧事，讲起我爹娘在军营中如何豪爽，如何以一身好功夫打服了众将士。边关大旱时领头去挖干涸的河床，寻些能保护活命的草根。他说我爹看着是个杀伐果断的武神，私底下却最怕我娘。娘不善女工，战甲与粗布衣服都是爹补的，歪歪扭扭很不好看，却不漏风。那会儿我虽小，但我娘生前是绣园的女工，我补衣服要好看多了。说到这儿，冯春生眼角眉梢都似笑。我主动要求帮2位将军补衣服，却被沈叔拦住。他转着折扇摇头晃脑，故意压粗了嗓音：慈母手中线，游子身上衣呢吗？姑娘不知道，这话一说出来，白将军追着沈将军打了3里地。他语气活泼轻快，我也弯着眼笑。那些前世被裴卓英刻意抹去的，终于一点点在我脑海中拼凑成爹娘的轮廓。醋里滚烫又飘渺，温暖中我迷迷蒙蒙睡着，却在即将要触到2个人的身影时，骤然如水泡破开，化成那夜墓志墓碑前融化的血水。我倏然惊醒，大口大口喘着气。冯春生连忙扶住我：姑娘可是做噩梦了？我垂着眉摇头，齿间却狠狠咬着腮内软肉。良久，冯春生忽然有些小心翼翼地回头，试探着问：沈姑娘，你招赘一事可不可以不要招裴家的男人入赘？提起裴家，他虽极力克制，我却还是看出了恨意。我摩挲着袖中的纸条，试探问他：状元郎可是知道些什么？冯春生却忽然抿紧唇，偏过头去看着大路，闭口不言。是微臣僭越。我没有继续逼问，却也不想让旁人再误会我对他有情。深吸一口气，直截了当地开了口：我不会招他入赘，我要他付出应有的代价。冯春生猛地愣住，毕竟京城内人人都知沈战神的遗孤沈姑娘心仪裴小将军，前世今生亦是如此。原本还说是沈姑娘单相思，可前几日小将军自请成为赘婿，大家又都变了话，说烈郎也怕女缠，这次沈姑娘倒是合心意了。冯春生盯了我许久，见我眸色决绝，藏在袖中的拳头才缓缓松开，抬手扬了些纸钱，才缓过神，重重点了下头。故乡不远，目的是提前算好的，回乡很快便安顿好了。但我总是想着冯春生口中的双亲，只想趁机再多陪2老2天。我常去墓碑靠着，这次立碑是白玉碑，冯春生几乎散尽家财买回来，村长亲自打的。我们便在村子里多歇了几天假。这片土地曾是我爹娘驻守的地方，得知是功臣遗孤归来，许多路过的农人纷纷围了上来，瞧着我与娘亲极其神似的眉眼，几个上了年纪的老农当场落泪，拉着我的手，嘘寒问暖。我陪着他们说了会儿话，目光却落在了他们身后的田地里。如今虽已不再大旱，可田里的庄稼却稀稀拉拉，穗子生得极小。父母倾尽一生守护的人，似乎过得并不好。我心里一阵钝痛，想到冯春生在朝中主管农事，下意识开口：冯大人，朝廷可对灵种之事有改善的法子，产量如此之低，怕是大半个村子的人都吃不饱饭。冯春生的眼睛一亮，却倏然暗了下去。他似是没想到我会问起农事，像是找到了知音，拉着我走到田垄边，细细道来：如今京城推行的种植之法过于繁复，且种子不甚耐寒，在京城还算中产，可到了漠北，存活率极低。在下试过几种杂交的法子，可司农司的人觉得是无稽之谈，户部也不愿拨款。他叹着气，脸眉垂首。我看着那些枯黄的麦苗，突然开口：如果大人信我，我想试试。回京后，我闭门谢客，裴卓英常来，常来，却都被我以为父母守孝、不见外男的理由拒之门外。他进不来，却挡不住他在墙外折腾。听说他在裴府绝食抗议，非要入赘沈家，被老国公抽得下不来床。听着丫鬟传来的消息，我冷哼一声，转身进了后院。冯春生送来了司农司能找到的所有种苗，我将一部分种子搬进了暖阁，用碎瓦、炭火与冰块控制着温度，模拟漠北的四季变化，日日观察。几个月过去，室内培育的那部分豆苗与麦种不仅产量翻了一番，存活率也更高。
哪怕因得狂风与骤然变化强烈的温度，蔫头耷拉脑，却很快能自我调节，拼着一口生机活下来。冯春生来拜见时，看着满屋子生机勃勃的小苗，直直落泪。沈姑娘，你这是救了大梁万千百姓的命啊！此法若推行天下，再无积产之忧。我看着那些豆苗，却彻底愣住了。前世我也曾看到过大梁民不聊生，我也曾将自己琢磨出来的这些种植方法兴冲冲地讲给裴卓英听。可那时候，裴卓英正给高台上的白月光写着情信，他连头都没抬，只是厌恶地挥了挥手。沈豆苗，你是战神遗孤，如今是将军夫人，天天看到了什么脏东西？天天摆弄这些泥巴，成何体统？这是贫贱人才做的下贱事，往后不许再插手，更不准侍弄这些粮食花错，免丢了裴府的脸面。前世他生生掐断了我唯一的寄托，掐灭我院内种苗的生机，不准我再碰。而今生在懂他的人眼里，这却是救国救民的良方。我转过身，仰头拭泪，久久说不出话来。豆苗成熟时，我的时机也成熟了。裴卓英在裴府养好了伤，自诩深情，贼心不死。他换上官袍，在御前长跪不起，求天子成全他入赘的决心。可他小瞧了女子的嫉妒心，高台上的皇后早已因他倏然变心，日夜难安。我没有亲自露面，只是借着某些工人的手，将几封模仿裴卓英笔迹与语气的写给皇后却尚未销毁的情信，一不小心遗落在御史台。同时京城内开始有些歌谣传唱，越传越烈，大有传到宫中之时。金黄黄的凤冠头上戴，谁知娘娘心里苦难言。都说当年生子遭了难，哪是天灾，分明是心病染。裴家的小将军俏容颜，青梅竹马，情意连着脸，进了深宫断了魂，日夜思量把泪弹，想得深，思得重，这才差一丁点儿没下了鬼门关。歌谣口口声声称皇后当年的难产并非意外，而是与裴小将军旧情难忘，思虑过重所致。天子本就多疑，面子里子都被掀开，他捏着那叠写满了心上人誓死不从的露骨情信，气急吐血。天子一怒，伏尸百万，大内侍卫统领亲自带兵，将正在沈府门前跪着的裴卓英当场拿下，直接打入天牢，说是要处以极刑。裴国公一听消息，几乎吓晕，连滚带爬跪在午门之外，散尽裴家积攒的万贯家财，甚至将免死金牌也呈上。他一声声提起往事，哭得老泪纵横。圣上，犬子犯下滔天大罪，死有余辜。可还请圣上看在臣世世代代为大梁出生入死的面子上，给裴家留个后吧。老臣不求免他一死，只求在行刑前允许女子入牢，为我裴家留得一子啊！天子虽然气急，可眼下朝局不稳，他确实惦念着当年的情分。更重要的是，老国公手里还握着西北的一部分兵权，为了安抚不让权臣寒心，皇上松了口，他允许国公府送女子进天牢。可天子也恨毒了裴卓英，皇上下了密旨，特地交代冯春生去办，让裴卓英在牢中日夜不得休息，直到他油尽灯枯，再拖去刑场执行极刑。那日行刑，我特意早起，打扮了几个时辰才盛装出席。裴卓英被拖出来的时候，已然没了人形，累月的折磨与牢狱之苦，让他几乎成了一把枯骨，连呼吸都难以为继了。可他还是睁着那双已然浑浊了的双眼，在人群中疯狂地搜寻着。最终，他到底还是找到了茶楼之上的我。他怔怔地看着我，张了张嘴，似乎想喊我的名字，可还没来得及开口，监斩官的令牌落地，战马奔腾，锁链绷起。我站在高处，静静地看着，眼中全无害怕，竟是一片释然。我才不要回头，我才不要远远躲开便罢了，我要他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爹娘，前世冒犯之仇，多年蹉跎之仇。豆苗爆了。沈姑娘。正这时，身后传来一声低唤，冯春生不知何时站在了我的身后。他看着我平静的面容，眼底闪过一丝愧疚。我刚想开口唤他，却见他掀开如衫，重重跪在我面前。在下要跟姑娘道歉。我一愣，转过身扶他。冯大人这是何意？冯春生却不肯起来，他低着头，声音有些发颤。其实抚养姑娘的那3个人的死，并非意外，是在下一手谋划，用了慢毒和意外，才让他们相继暴毙。在下本来也想杀了裴平川，可还没来得及动手，
京中便传出姑娘亲姨裴小将军。他抬起头，自责道：“是在下无能，计策粗糙，以致传出刘阎王得了个天煞孤星的名声，让姑娘在后宅受尽苦楚，春生罪该万死。”我扶着他的手骤然脱了力，只愣在原地，脑子里如同滚过一道焦雷。什么真相？我尽力让自己每个字都咬清，可喉间却是控制不住的心甜。冯春生立时一震，他猛地抬头，眼里的惶恐几乎要溢出来。姑娘在老家开棺时，不是瞧见了那张写着私人名字的字条？姑娘在茶楼看着裴家覆灭，不是因为……我咬着牙，几乎发颤。还请冯大人同我讲一讲真相。冯春生见我这般模样，才知道我并未知晓内情。他眼底闪过自责，却也知今日是不说不可，最终还是拉着我回府，将掩在黄沙之下的血债一点一点说与我听。原来当年林无策、孙正茂、赵武三人可口边关军饷，故意延误战机，而裴平川则是在我爹娘浴血奋战至最后一刻时，亲手掐断了漠北唯一的援军退路。他们4人勾结，做了一场天大的局，这才害得沈老将军与白将军尸骨无存。冯春生气得眼底泛血。老将军死后，他们怕事情败露，上轮流抚养你以博美名，实则是想把你圈禁在眼皮子底下。一旦发现你有任何异动，便要斩草除根。是我没用，当年没能早些查明真相。胃里一阵翻江倒海，我死死扣着窗棂，指甲陷进木心里，几乎要把一口银牙咬碎。裴家真是不负他们那一身的伪善皮囊，只是这样而已，这真是太过便宜了他们。冯春生见我脸色发白，有些慌乱地扶住我。都过去了，仇人已死，大仇已报。姑娘若是心里有怨，只管打我骂我，千万别伤了自己。我看着面前清俊却消瘦的冯春生，他为了替我爹娘报仇，寒窗苦读，算尽机关。前世他尚且为了不连累嫁入裴府的我，生生忍下了对裴平川的杀意。这一世，他更是不惜替天子执刀，亲手将裴卓英送进那个生不如死的地狱。冯春生，我有些脱力，又想到了那夜血水沾满的墓碑，眼泪终于决堤。不知爹娘在九泉之下会不会怪我？我到底还是太没用了，我还是学不会骑马，也握不住沈家的长枪。前世裴卓英的那些作践与羞辱，到底是在我心里留下了疤。战神的女儿，我哪里配得上做爹娘的女儿？冯春生微微叹了口气，长臂一揽，道了句冒犯，而后将我死死扣在心口。他抬起手，指腹轻柔地擦去我脸上的泪痕。姑娘知道，我也学不会骑马，也握不住枪。可我知道，白将军与沈将军虽然都是粗人，平日里最爱的，却偏偏是读书人。若是他们能知道，他们的女儿如今博学多闻，不仅能背下古书，真逼凌敌，还能一手天下百姓，不让边关再有一个机密。姑娘，他们不知该有多高兴，不知该有多骄傲。我揪着他衣襟的手微微松了开来，抬眼撞进他那双盛满了春色的眼睛里。我恍然惊觉，豆苗逢春，生机勃勃，沉进泥土中，根才能越扎越深。裴卓英死后，京城里风言风语淡了不少。冯春生眼见着我的丰收，以性命作底，推广我研制的2种：同年秋日，稻米流脂，粟米白，公司仓廪俱丰实。皇上大喜，特意在御前赞了沈家。沈老将军在天之灵也该宽慰了。沈姑娘一介女流，却有惊天畏地之才，赏赐如流水般抬进沈府，甚至还破格封了我一个正2品的县主。沈家门楣重振，我重重松了口气。孩儿不孝，蹉跎2世，才勉强算得没有丢了爹娘的脸。那一日，沈府门前热热闹闹，冯春生是来传旨的。他穿着一身大红的朝服，瞧见我一身肃静地站在院里的海棠树下，倒先红了脸。宣完旨，他身后的随从知趣地退了出去。冯春生别过头去，手在袖子里搅了又搅，连那对浅浅的酒窝都似薄醉一般染上了红。沈姑娘，他似是给自己鼓劲儿一样，声音愈发变大，语速也比平日快了不少。如今你成了县主，沈家的宅子也该热闹些了。我含笑瞧着他，状元郎年纪轻轻，怎么也学着那些酸腐老儒，说话弯弯绕绕。冯春生深吸了一口气，像是下了极大的决心，猛地跨前一步，扑通一声跪在了我面前。冯春生，求姑娘收留。他仰起头，一双眼里满是期盼与不安，喉结上下滚了滚。在下孤苦无依，无宗族长代连累，
愿入赘神府，改姓为沈。往后生同亲，死同血，沈家的香火，我来帮姑娘续。求沈姑娘成全。树上的海棠花飘落下来，正好砸在他那高挺的鼻梁上。我有些愣神，前世求而不得的尊重，今生尽得。风春生，我轻轻叹了口气，弯下腰，将手搭在他有些颤抖的掌心里。入赘会被天下读书人戳脊梁骨的。冯春生却反握住我的手，眼里的笑比鬓边的海棠更妖冶几分。我脊梁骨最硬最韧，不怕戳。冯春生当真改了名，沈府的便紧了身侧的衣角，又哭又笑。前世裴卓英将我折磨致死，都求子不得。原来并不是因为我身体孱弱。沈春生在一旁直接呆了过去，待到他反应过来，连官帽都顾不得戴好，连滚带爬地冲到院子里，对着天空又是拜又是笑。正这时，出府替我买葡萄的小丫鬟回来，给我讲了一桩趣事，说的是裴府有丧，裴卓英在天牢中被处刑前，那些曾被塞进牢房里的女子，确实有几个怀了孕。老国公裴平川原本欣喜若狂，散尽家财将那些女子接进国公府，日日用百年山参吊着。他自诩裴家有后，可不知为何，那些怀了孕的女子，在随后的几个月里，竟然一个接着一个流了产。听太医说，那裴卓英在牢里被人下了激烈的药，身子早就亏空得如同朽木，虽能有孕，可胎儿根本无法存活。丫鬟递过来剥好的葡萄，小声与我咬着耳朵。昨日里，最后一个怀着男胎的女郎也怀了胎。老国公瞧着那盆血水，一口气没上来，直接气绝身亡了。我听着外头的动静应了声，唇角笑意未泯。裴平川当年掐断了漠北的援军，害得我沈家满门忠烈，尸骨无存。如今他亲眼看着自己的儿子被处刑，又亲眼瞧着裴家九族断子绝孙，这天道轮回的报应，到底是一分不少地落在了他裴家人的头上。我抬手摸着还未隆起的小腹，今日竟是双喜临门呢。冬去春来，10月怀胎。沈府的产房里传出一声极为嘹亮的啼哭。我生了个男孩。沈春生抱着那团软糯的小家伙，跪在我的榻前，眼泪打湿了被褥。豆苗，他长得极像白将军，眉眼有些英气。我有些脱力地躺在榻上，看着透进窗棂的日光，暖融融的，再没有了前世那一地的冷冽风雪。出了月子那天，沈春生告假带我回乡，爹娘的衣冠冢前，几株当年我和春生亲手种下的红高粱，已经长了1人高，随风晃动，如战场上猎猎作响的战旗。我抱着怀里白胖的娃娃，抓着他的小手，在爹娘的白玉杯前轻轻拜了3拜。风吹过来，拂过高粱穗子，发出沙沙的声响，好似当年我爹娘打了胜仗归来时，在校场上爽朗的大笑。我牵着沈春生的手，转过身，向着那片无际的良田大步走去。喜见繁华豆苗秀，大梁再无畸形慵。往事已矣，前路正常。